巨大橡胶球充饱气后，继续在球底下绑上一个装置。这类气象局用来搜集天气预报数据的高空气球，竟然有从对岸飞来台湾，意图不明。空军远程雷达发现，大陆福建七二集团军远程火箭旅从农历年后陆续在北台湾释放高空气球，分别出现在基隆、桃园和新竹上空。而乌俄开战，又有高空气球飘过台中上方。空军对于气球的动向一直都有掌握，目前研判这个是作为气象或者是科研的用途，那么这部分空军会持续的严密来监控。这不是第一次大陆在台释放高空气球，只是乌俄开打时间点敏感。一个气球来说，它所能够装置的装置的这样一个重量啊，通常都有一定的限度，相对来说它比较没有办法装载一些精密探测仪器，如雷达或是这种照相的这样一个设备。无论如何，还是会我们保持警戒，毕竟高空气球它基本上不会有，就是这种逆中的能力，很容易被雷达抓获。一般气象局的高空气球下方的观测器有温湿度仪跟小型发射机，升空后资料会透过无线电波传回地面，记录温度、湿度和气压，而透过气球移动的情况，也能计算出高空风速和风向。过去就曾经有大陆船只佯装成科研用，在远处观望台湾的军事演习。如今乌俄之战又传出这样的情况，也引发军方高度关注。TVBS 新闻综合报道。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